小爱，我有些话一直想对你讲。小爱，我喜欢你。你知道，从你当时跟我说你是为了爱的人才学习药膳开始，也可能是你对我说我有脆弱的权利开始，我对你就不仅仅是朋友的态度了。 想要去照顾你，成为你这辈子可以依靠的肩膀。一郎，我觉得你可能误会我了。我说那些话的意思，其实……小爱，我知道可能说这些话可能有点仓促了，但我真的不想隐瞒我对你的感情。 我可以给你时间思考，你现在也不用急着告诉我答案，等我出差回来，告诉我好吗？不好意思。